你知道纸飞机飞得最远的距离是多少吗？苏珊保持了10年的世界纪录，居然被打破了。实测了一下，轻轻松松能飞20多米，测试中最远飞到了31米。对新手来说是比较友好的折法，虽然简单，但对折功不低。另外，调教和投掷同样也非常重要。数据教程来自纸飞君大神，拿出一张 A4 纸，对折一下，凸起部位在上面，这里1.8厘米向上折，沿着这条线两边对折，沿着这条缝隙向上折，沿着这条中线两边对折一下，把它打开，顺着这条折痕把它折上去，还有这边，然后再顺着这个折痕再折上去，把交界处标记一下，标记的位置向上折，机尾4.8厘米，机头1厘米，折出机翼，用透明胶给机体封胶，尾部两边折一点升降舵，两边卷一下。大家都学会怎么折了吗？还想看什么手工？可以在评论区告诉我。下期视频更加精彩，一定记得关注我。